2025年海尔冰箱应该怎么选？带你从嵌入、冷藏保鲜、冷冻保鲜、净味除菌多个方面，找到海尔今年最值得推荐的几个型号。视频的最后还有总结图，时间紧的同学呢，你可以直接跳转。OK， 我们发车。这几年大家选冰箱的时候都非常流行选择嵌入式冰箱，并不是所有的海尔冰箱都是能够支持嵌入的。如果你打算嵌入，那一定要记住这3个金标准：尺寸、开门方式，还有散热方式。橱柜的标准深度是600毫米，海尔冰箱经过科学仿真，考虑了3毫米墙体垂度误差、2毫米的噪音共振预留，以及1毫米的橱柜外部深度偏差，提前预留6毫米，将冰箱的厚度减少到了594毫米，从而让海尔的冰箱能够平整的零嵌入。非嵌入式冰箱强行嵌入之后，冰箱门是无法打开的。在嵌入后选冰箱要选择支持直角开门的型号。在散热方式上，传统的冰箱它是背部散热，而嵌入式冰箱它是底部前置散热。海尔冰箱主要有十字对开和法式2种布局，它们的冷藏室是相同的，区别在于冷冻室。十字对开的冷冻室侧重于精细分储，而法式则是侧重于大容量的存储。搞清楚了海尔嵌入式冰箱的尺寸和布局，下一步就是要搞清楚它的保鲜。海尔的保鲜分为了冷藏、冷冻保鲜，保鲜方式叫做全空间保鲜，它由足氧干湿分储的冷藏加恒温冷冻2个方面来组成。普通的冰箱虽然也有保湿空间、干货空间，但是它们并不是完全密封的，空气还是能够进入内部和蔬果发生呼吸作用，消耗蔬果的有机物，加速腐败。而海尔的足氧干湿分储在隔绝外部空气之后，能够进一步的抑制呼吸作用，因此延长保鲜的时间。那什么又叫恒温冷冻？冰箱在运行一段时间之后，由于开关冰箱、食物内部潮湿的空气，这些在遇到了冷冻的蒸发器之后，会在其表面凝结成霜，这让蒸发器的制冷效率大大下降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冰箱每运行一段时间都会运行化霜加热器，让它来融化蒸发器表面的霜。这个时候，冰箱不但会停止制冷，被加热的水汽还会返回到冷冻室里，冷冻室的温度甚至会回升到0度。你冻得肉等于在反复的冷冻解冻，流失营养，冻出来的肉是又干又柴。而海尔的恒温冷冻通过改造风道遮蔽风机，让化霜的时候热气不回流，冷冻室的温差小于1度，并且可以进行-30摄氏度的深冻，自然冷冻的效果就更好。冷藏、冷冻都恒温，这就是全空间保鲜。解决了保鲜之后，就是净味除菌。海尔主要有黑金净化和 EPP 超净2种。黑金净化通过物理吸附冰箱内部的异味分子还有细菌，能够达到99.99%的除菌率。顶配的 EPP 超净则是通过电离催化出高能粒子，主动的在冰箱内部游走，能够做到杀菌、净味、防霉、去龙残、除病毒、除乙烯的6效合一。所以2025年的海尔冰箱想要一步到位的话，我建议你选择可以进行嵌入，并且兼具全空间保鲜和 EPP 超净的型号。接下来我给大家推荐的6款都是搭载了 EPP 超净和全空间的型号，保鲜稳、净味除菌强。第一款是海尔501山茶花药业版，这款是深色的型号，适配深色系的家居，和浅色系做撞色也非常好看。这款是十字对开的门体，冷藏室有5层搁架，上面3层可以进行灵活的摆放，第4层是一个全宽的果蔬抽屉，适合用来放萝卜、芹菜、藕等长条的瓜果。底部就是足氧的干湿分储，整体冷藏的布局非常不错。冷冻室是这种左右分区的仓室，相当适合用来精细分储。如果想要大容量，你可以考虑它。第二款是海尔麦浪505，麦浪系列它的颜值非常高，适配浅色家居。它的冷藏室也是5层搁架，上3层是标准的灵活摆放，第4层是一个全宽的足氧保湿空间，湿度能够达到90%。这个保湿空间真的非常的棒，非常适合家里大量囤蔬菜的同学来选择。右下角是一个足氧的变温干货空间，左下角是熟食空间，适合放需要直接入口的熟食。冷冻室和501一样，都是左右分隔的金属。这款505和其他麦浪的功能是一模一样的，除了冷藏抽屉从4个变成了3个，用来保湿存放更多的蔬菜。这款还会送卡萨迪的原装制冰盒，如果你不需要，还可以换其他的小家电。麦浪505在国补后就5000出头一点，比其他的麦浪系列整整便宜了500到1000左右，性价比在麦浪里边是最高的。这款的冷冻能力达到了7.5千克12小时，适合想要大足氧保湿空间还有高性价比的同学来选择。第3款是麦浪507，它的颜色和505是一样的，同样是十字对开的门体，和505主要的区别就是它的冷藏室有4个抽屉，把全宽保湿空间分割成了冰饮空间加保湿空间，饮料放在冰饮空间里边，被暖光映照着，氛围感十足。这款你可以按需选择。第4款是麦浪507 Ultra， 它在507的基础上增加了一个自动制冰的功能，60分钟就可以自动出冰。还有一个改变就是把熟食空间改成了储水盒，兼具储水和存放蔬果的功能。这款适合想要自动制冰、精细分储的同学来选择。最后2款是麦浪509、麦浪508，它们俩我就一起讲了。它们都是使用的是彩晶面板，相对于普通冰箱的塑料面板，彩晶面板它的强度更高，防腐性、耐用性都会更好，整体的质感也会更好。509你可以看作是507的彩晶版，而508可以看作是507 Ultra 的彩晶版。除此之外，它们的配置是相同的。第6款型号主要的区别就是501的冷冻能力更弱，但是价格会更便宜。505拥有超大的足氧保湿空间，性价比在麦浪系列里边是最高的。507是标准的麦浪4抽屉冷藏配置，适合用来进行分储。507 Ultra 则是自动制冰版的507。509和508是材质升级版。接下来是这期视频的总结图，希望能够帮助到你。See you next time.